今天我又遇到小区那个捡垃圾的老太太了，在大街公交汽车站边，她依旧弯着再也不能弯的腰，拉着她那辆沉重的架子车，不时停下来翻看垃圾桶，寻找着那些可以回收的垃圾。一头短白发凌乱地在风中飘动着，显得更加沧桑与悲凉。已经有好几天不见老太太了，我还纳着闷儿，她会不会生病了，或者去了女儿家，或者……但她终于出现了，依旧是那副老态龙钟的样子，我的心坦然许多。老太太70岁左右，看上去更像80多岁，腰弯得不能再弯了，头发白得不能再白了。她是省军区一个职工的老伴儿，在青海生活了一辈子。她不是青海人，但一脸的高原红，因为不喜欢探听别人的秘密，我不知道她更多的信息，甚至于她的名字，但我知道她一直在做一样工作，捡垃圾。不知道他是什么时候开始捡的，但许多人都说他一直在捡。作为一个普通职工的家属，他没有多少文化，也没有正式工作，但还得操持家务，还得照顾孩子，于是他必须找些事做。做什么事都很难，唯有捡垃圾不难。这不需要多高的文凭，也不需要多么聪明的头脑，只要你不怕丢人，只要你不怕辛苦，只要你不怕脏，就完全可以胜任。哪怕是在脏的人眼里，这也是最脏的、最下贱的活，与乞丐是没有两样的。因此，虽说捡垃圾很赚钱，但没有多少人愿意去做。但是他做了，一做就是几十年。他用捡垃圾的钱购买了住房，他用捡垃圾的钱供女儿考上大学，读完研究生。如今他老了，却依旧干着这项让他得以为生的工作。我没见过老太太的照片，更没见过他年轻时的样子，但我想他年轻时肯定光彩照人，因为我见过他的女儿。在部队，我负责管理小区物业，物业管理与捡垃圾必定会有冲突，不为别的，只为安全卫生。老太太住在多层，分了一间地下室，捡了垃圾无法当天处理，就只能堆积在地下室，地下室堆满了就在过道上。他不停地重复着这项工作，每天把垃圾摆运进去，弄得整个一层地下室到处是垃圾，到处是刺鼻的臭味。住户反映了一遍又一遍，小区物业也劝告了一次又一次，但他依然我行我素。我不能因为照顾他的生意而让小区物业管理失控，于是我下达了一个无情的命令，让清洁工把所有的垃圾全部扔出来清理掉。老太太肯定对我的做法极度不满意，但老太太属于那种很老实的人，没有出来争执，甚至于连面也没有见。或许她知道后在家里关着门偷偷地哭泣，或许她躲在某个无人的角落里大声地诅咒着我。但我顾不了太多，每个人都要维护自己的利益，在妻位谋妻职，我也必须要维护我的利益。对他的无情，就是对大多住户的友情。
但他的女儿恰巧回家了，闻知此事后不久，找到物业办大吵大闹，态度很强横，物业办没有办法，我只能亲自出面解决问题。大冬天，太阳很暖和，没有多少寒意，在小区院子里，我见到了他女儿，一个打扮比较洋气也很有气质的漂亮女孩，一见面就带着十分的愤怒，质问我为什么要欺负她母亲。我知道她是知识分子，我也没想着要和她吵架，只是微笑着问了她几个问题。你知道你母亲多大岁数了？你知道你的母亲身体状况如何？能否还能继续这样奔波？你既然已经工作了，有能力养活自己的母亲，为什么还要让老人受这罪？既然你爱你的母亲，为什么还要让操劳一生的母亲受人冷嘲热讽，老年也不得安宁？他的女儿没有了初时的强横，或许觉得自己理亏，或许是良心上的内疚。他说，其实自己也不想让母亲去捡垃圾，也劝过好多次母亲，但母亲就是不听，可能是已经养成了习惯，想改也改不掉了。我很无语，这的确是一个不容置疑的理由。如同我那一生节俭的老父亲，任你购买的新衣服成堆，他依旧喜欢穿着破旧的衣服行走在大街上，毫不感到任何羞愧一样。我和他女儿没有吵起来，我只是从保护老人的角度让他劝劝他的母亲，不要再干这捡垃圾的事了。但若真不捡了，老太太又会怎样呢？如同酒鬼闻到酒味心中发痒一样，一个劳作惯了的老人，一旦无活可干，放下了原来的活，或许只能成天趴在窗户上，望着窗外一片一片的树叶，或许只能在小区里转来转去，无聊地打发残留的生命。但他会安心地转吗？或许脚还没有迈开，眼睛就盯上了那些饮料瓶、纸盒子等等。事实也是如此，和他女儿谈完后，老太太确实安静了几天，但很快又看到他的身影，看到他熟悉的架子车了。无可奈何，我只有给老太太立下一条规矩，放在地下通道的垃圾必须摆放整齐，不得存放有异味的垃圾，而且要对垃圾进行及时清理。老太太答应了，我们除了安排人不时去检查安全隐患，防止发生火灾外，也不再干强制清理的事了。制度是死的，人是活的，不看佛面看情面。一个可怜兮兮的老太太，我不能凭着强权去砸她的饭碗，虽然她已经不需要这个饭碗来维持生活，但我深知这是她的精神饭碗，一旦强行砸碎，他的精神世界就会崩溃，那腰可能会弯得更低。于是老太太终于放大胆子继续捡他的垃圾了。他捡垃圾不局限于蓝青小区，别的小区和外面街道的垃圾桶也都是他的目标。每天天刚蒙蒙亮，老太太迎着晨寒拉着架子车出发了。如今捡垃圾也是一项好生意，
不仅有外面捡垃圾人员，小区内一些从农村来的过惯了紧日子的家属们，还有打扫卫生的清洁工，偶尔也会干干这营生，但他们都会偷偷摸摸地翻一下垃圾桶，有值钱的东西迅速放进手提袋中，不敢以此为营生，生怕别人见了会笑话自己，生怕丢了亲人的面子，哪怕是他的老伴儿，也只会偶尔帮老太太整理一下垃圾，更多的时候是老太太一个人颤颤巍巍地拉着架子车，从这个垃圾桶走到那个垃圾桶，从这个角落走到那个角落，伸着布满老茧的手，捡起一片片纸张，一个个饮料瓶子，扔进纤维袋中，放在车上，满意地离去。有爱才有牵挂，有牵挂才有动力，人生总是充满无奈，放不下的事情太多了，谁曾不想潇潇洒洒地为自己活一生，可到头来却因为太多的爱，太多的牵挂，让自己一生负重在肩。老太太也一样，为了她挚爱的家，为了她可爱的儿女，为了她心爱的孙子，为了一切的一切，成为她永远的牵挂，成为她梦中的梦。或许她已经不再需要这样辛苦，但她始终有一个信念，为了自己所爱的人们，能奉献多少就奉献多少吧，而我们又何尝不是呢？夜深人静，抚窗而坐，我想那个执着的老太太睡得很香，因为爱，她很坦然，因为爱，她很充实，因为爱，她也很累。明天，她依旧会弯着腰，拉着沉重的架子车，走向一个又一个垃圾箱，重复他熟悉的动作，如同我那辛苦一生的父亲，依旧穿着他破烂的衣服，拿着铁锹走向田野，哪怕已经是冬天。